咁之前咧就同周深生合作啦，就已經咧俾咗一個 surprise， 一對新人咧喺佢哋嘅婚宴上面咧就唱一首歌送俾佢哋嘅。咁今日咧就有一位朋友咧就好希望對佢嘅伴侶許下一個終身嘅承諾，咁所以我哋又借呢個機會俾個 surprise 佢哋，好冇？留一輩子給你承諾，現身與你活一世，從爭拗到擁抱，人遲若學不到，我便失禮。这种爱扎地有声，我但愿无愧。痛到最初，动情之最，凭双眼证明一切，重新将你看仔细。莫到。知道咧，就今日咧有一位朋友咧，就好想向佢嘅另一半咧許下一個承諾喎。究竟呢位朋友喺邊度咧？你成日都話我悶啦，咁我希望今日可以俾到個 surprise 你。我都希望今日可以成為你人生中其中一個最難忘嘅 moment。我跟你说过，我不会给你一个人，我们会一起走下去。你问过一条问题，我会不会陪你环游这个世界，我说 Yes I will。 我都很想你会有同样的答案答我接下来这个问题。你愿不愿意嫁给我啊？一辈子给你承诺，认真与你活一世，从初见到终老，原来是一个美好命题。手牵手跨过白雪，春风吹花蕊。恭喜晒 Danny 同埋 Stephanie， 希望你中意呢一个 surprise 啦。咁你老公都好有心去安排成一件事。唉，點解呢？因為通常一個男人呢，為了一個他最愛的女人呢，是會付出所有的。突然之間個盒本身得咁大，突然之間個框框變得咁大。在這裡周深深也希望可以我做代表去送一份禮物給你兩個，希望你兩個呢永遠都相愛如初，好不好？好啦，恭喜了。